小朋友，大家好！今天要上科学，老师要跟你们复习回之前你们所学的交通工具。OK， 第一个是轮船，轮船。OK， 轮船呢跟船，我们每次看的呢有什么不一样呢 ？OK， 有时候你们看到这些船呢是小小辆的，对不对？小小艘的。然后这一个轮船呢是很大的，里面会有戏院啦，有游泳池啦。你看啊，老师给你看，有游泳池啊，可以在上面玩的，这叫轮船。OK， 好，另外一个来我们看直升机，直升机啊，之前老师有讲过，对不对？直升机跟飞机有什么不一样 ？OK， 直升机呢，通常呢都是用在来救人，对不对？我讲过，对不对？因为直升机它比较小辆，它要降落也容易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它是很适合去救那些深山啦，比较狭窄的地方的，我们就用直升机。好，看这个航空母舰，航空母舰。什么是航空母舰 ？OK， 你们可以看一下啊，近一点。OK， 航空母舰呢是很大艘的一个船。OK， 它是在海上面的。OK， 这个拿做什么呢？这个呢就是军人在用的，而且是给那些军人啊，这些飞机啊 ，Jack 啊，停在上面的。OK， 里面是很大艘的，你看人都那么小一个，所以航空母舰呢是军人用的 ，OK， 我们是没有机会上去的，除非你们长大了就做军人，就可以到航空母舰啊看看一下 ，OK， 航空母舰呢可以载很多辆的飞机，看到吗？这些战斗机全部在上面，所以呢它是很大艘的，叫航空母舰，航空母舰。好，过后我们来看这一个你们都很熟悉的热气球，热气球。给热气球就是我们如果每次可以看到的话，就在电视看到这些热气球呢是飞在那里呢，飞在天空上面的。然后我们坐在这边这个小小的篮子里面，然后看四周的风景，对吗？好，来看这个是警车，警车 ，OK， 警车就是你们每次讲的 police car， 我们警察用的 ，OK， 它上面会有灯，看到吗？啊，就是警察坐的车。好，另外说跑车，跑车 ，OK， 跑车 ，OK， 跑车跟我们平时车有什么不一样 ？OK， 跑车呢是可以跑比较快的。它的型会很美的哈，很多 boy 都很喜欢的。来，我们重新读了一遍哦。轮船，轮船；直升机，直升机；航空母舰，航空母舰；热气球，热气球；警车，警车。跑车，跑车 ，OK， 这个视频到这里哦，过后老师会给你们功课哦，再见大家。